吃的好狼狈。吃饱没有，星星？没有。你刚才吃了块酱。都吃成这样了，还没吃饱呢。啊、哦，吃饱了，开始吧。太饿了。峰哥，别照了，行吗？我在录像。那别录了，行吗？对比一下，看我吃饭多稳定啊。好了。我觉得这块可以了，还放点海。我没准备呢，外面来的，这盐水来的。哇，好累啊，挺快活的。支架吧。你不热吗，峰哥？你凉不凉？这是宋哥。